最基本的手脚嘴巴这个练过，对不对？
道在干什么哦。再来，你有练过什么挂掉的太极掌，用手打是吧？比如说什么时候有人已经把我一台掌机转走了啊，你还说不知道哪里踩，对吧？就这个吧，对不对？啊，开始还有今天加这个比较难，这个比较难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节奏的部分，节奏的部分，再来，我有讲一些音乐上的符号都要认识啊，包括表情记号、口部记号、强弱嘛，啊，F 啦、E 啦、弱项、动作啦，知道的同学跟别人都要介绍，强弱啦、中强啊、动作啦这些符号都要认识。好，再来速度的记号，例如比它啦，速度的标对不对？或者是延长记号啦，延长记号怎么画？知道吗？知道吗？那个半圆圈有没有？上次在教图片课有没有？图片课有没有教？有，一开始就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图片课一开始就有啊。拉勾，这个都有，上面都有那个就叫延长。哦，速度的这些都是速度的东西哦。那这些东西慢，哪些不慢？这是速度的东西。再来一些反复的东西你要知道，例如反复记号啦、谁啦、打卡波啦、DS 啦、扣打啦，这个我们都教过，对不对？到目前为止，你有任何一个部分清楚的，还有音程，对不对？音程有教过，有到都三不一不能教，有对不对？还有大三不小三不能教，有没有？有，还有音程的概念12讲，好，以上种种，啊，音程啊，都到一几度，都到一几度。走到第几度了？不是，不要讲到会好吧？你不会才会是，我记得教学校也是一样，我也教过这个他问他也不会，我为什么不会？不会就会到会，走到第几度？大三度。哪一个讲大三度的？哪一位讲大三度？对，来吧，他讲大三度啊，对到该。小三度，不懂大小的举手，都懂啊？你反正都懂了，好，我下次见你们考试啊，考笔试啊，没问题，有没有人要问问题？只要有问超过3个问题，我就不考试。没有就考试不懂，下次见面就考笔试。开始，还有5分钟，5分钟时间，问超过3个问题，我就不考试。没有5分钟就表示大家都懂了，下次就是可以考试了。下次见面就考笔试。没问题。你把any case 包括上面以上讲的音程啊，反复记号啦、表情记号啦、速度记号啦，节奏练习的句子啦，任何问题，我都帮你整理好了。有问题举手。有问题举手。没问题。